大家好，今天要和球迷分享的话题是：恭喜樊振东，恭喜孙颖莎，国际乒联正式官宣刘国梁这回立功的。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聊一聊国乒的最新消息。众所周知啊，近期国乒已经开始正式集结备战接下来的 WTT 澳门冠军赛，很多球迷也是欣喜若狂，因为本次国乒大部队啊，不止拥有樊振东、孙颖莎、王曼昱等啊这个实力悍将参赛，而且呢，众多的功勋老将马龙、徐昕、刘诗雯也会闪亮登场，很多球迷啊也希望啊，在新的一年看到啊三位老将以及众多这一个未来之星呢、闪耀全场。那么其实提到接下来的澳门冠军赛啊，我个人认为啊，只是香港国乒内部的大利兵，因为本次 WTT 澳门冠军赛啊，很多知名这个国外知名球员呢、都没有报名参加，那么国乒面对的竞争压力啊，并不是很大。对于三位功勋老将而言呢，这也是回报球迷的大好良机。那么除了澳门冠军赛之外啊，就在近期呢，国际乒联已经正式官宣的一条好消息，对于国乒的球迷而言呢，也是喜从天降。根据媒体报道啊，国际乒联在近期已经正式公布，2022年世乒赛团体赛将在中国成都举办，具体的时间就是4月17日至26日。那么，世界乒乓球团体锦标赛啊，是邀请全世界了众多这个优秀的乒乓球运动员呢来参加比赛。那么，因此啊，竞争更为激烈啊，这也是国乒在新的一年呢参加的重要的国际赛事。现在啊，能够在中国成都举办，很多球迷也是非常的开心。那么到时候啊，可以在家门口啊为国乒的球员呢、加油鼓劲。那么根据媒体消息啊，本次这个世乒赛团体赛啊，每个国家可以派出10名球员参赛，男女队员各5名。那么提到国乒目前的阵容结构啊，我个人认为，在新的一年呢，刘国梁将会啊正式确定男女队的核心阵容，备战了、为备战巴黎奥运会提前做好准备工作。那么，因此接下来的世乒赛团体赛啊，也是男女队年轻核心球员大展身手的好机会。那么，男队方面很明显了、樊振东将会是球队的领军人物。虽然说马龙、许昕等功勋老将啊依然还在球队之中，但是他们已经将机会啊留给了樊振东。那么因此啊，在接下来的世乒赛团体赛上面，樊振东啊将会挑起国乒男队的大旗。在此啊，很多球迷也是恭喜啊樊振东啊，这个接下来啊将会获得崭新的机会。那么另外，国乒女队方面啊，孙颖莎、王曼昱、陈梦等球员呢、已经强势崛起，特别是啊孙颖莎，给球迷们啊带来了很大的惊喜。那么在接下来的世乒赛团体赛上面呢，那么孙颖莎也会被委以重任，很多球迷也期待着呢孙颖莎能够在新的一年呢迎来全民大爆发。特别是啊在接下来备受关注的世乒赛团体赛上面，球迷们希望孙颖莎能够率领国乒女队啊取得佳绩。那么最后啊，提到本次世乒赛团体赛能够啊在中国成都举行，国乒掌门人刘国梁知道啊，真的是立了大功。众所周知啊，刘国梁现在是国际乒联副主席，那么本次如此重要的世乒赛团体赛能够在中国举行，刘国梁在其中啊也起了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对于成都的球迷而言呢，真的是有眼福了。我们也希望，在樊振东、孙颖莎等球员的带领之下，国乒在新的一年呢，能够取得更加优秀的成绩。大家认为呢？今天的分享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次再见。